大家好，表友们好，我是修表怪叔小陈。这个呢是同一位表友的第二只但是第一只表呢被小陈劝退，我给大家看一下。其实很多时候呢，我在维修过程当中呢，像这种罗马表，那么这只表呢也是同一位表友的因为它的损坏非常的严重，都是来自于人为跟无知。那这只表呢按照表友的一个诉求呢，就先不维修了。那我们看一下这一只2824的一个情况什么叫人为跟无知呢？那我们来看一下微调螺丝，对吧？然后目前摆轮是无法工作的一个状态舵形轴承完全不工作发条到底断没断也目前也看不出来。大钢轮全部断齿，那个大钢轮螺丝断齿整个机芯基本上这种就是已经完全达到报废的一个状态。各种刮伤。好，今天的一个也算是第一支吧，先维修这一块2824。
大家好，朋友们好，我是修表怪叔小陈真的这个是我本月以来就是经历过第2次，今天呢也是基本上用1天的时间呢给大家看到，就是我手上这块并不是非常知名的一个品牌，那么搭载的机芯就是 ETA 的12836，这块手表的一个问题这个真的是在视频当中大家也能看到更换了这么多的一个零部件，那么当然有些呢经过上一次那只表的一个维修之后呢，就听到一种声音那我岂不是要发财了？对没错，更换了那么多的零部件，因为很多人对于钟表维修的常识停留在更换一个东西700、800、500、600张口就来是这样子，那么我更换了这么多的零部件，那小陈今天做这一只表，不就等于就像有些人说的对吧？就是那个要么不开张，开张吃1年，大错特错，是这样子本身很多表友呢，对于 ETA 的就是对于以前可能说我们摆在10年之前因为资讯的问题就是这种信息不对等的这种问题，就是大家可能对于钟表维修呢是一个感觉就是很神秘的一个组织完全就是按北京人来说，就是我记得之前一个北京客人来小陈工作室门口，对吧？钟表维修给他们的感觉就是那个啥，就是那个狗掀门帘，全凭一张嘴，好的坏的反正就只能听他说，他说要换你也只能是换，他说多少钱就多少钱，是这样子。10年之前钟表维修行业大概就是这样，那么到现在2024年马上就要2025年了，还是这个我们钟表维修行业还是这个情况吗？当然有些部分有些地方依然还是延续着之前的这种故事，但是呢很多一些表友就是大家经常反复的修表对于这个行业包括自媒体，包括就是大家这种信息大家都越来越多的一个了解，其实你不难会发现ETA 斯沃琪在办公之前，ETA 机芯的零配件价格其实真的是非常低的。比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像2834、2836这个类机芯来说，真正 ETA 的一个零配件价格真的是低到可能你超出你的预期。比如说一个大钢轮，也不过就是几十块钱的一个东西，所以它根本不是你理解的说一个机芯身上拆下来全都是宝就像那个拆大奔拆宝马一样的就是品牌效应，它的东西一定就是最好的、最赞的、最贵的，不是这个样子的。它也是由众多的零部件互相的一个联动性来进行组成，最终达到它设计的初衷，包括达到它的一个机械一个使用性，是这样子那么2834、2836机芯，它本身严格意义上来说，本身就是作为 ETA 3宝机芯之一，它的精度包括它的耐久度是不用多说的，它的结构稳定性也是不用多说的。在视频当中大家能够看到，这只表的一个分解是远超我的一个认知。乔家版的一个小钢轮的这个桃心轮这个桃心导柱，这个是人家经过大量的计算，它的作用就是在大钢轮在上面的过程当中起到机轮这个结构当中，它起到一个离合的一个作用，并且是起到一个止逆的一个作用。我实在是不明白他之前那个人为什么要把这个乔家版的这个桃心导柱给它去磨掉一半，我实在是理解不了。并且呢，整个机芯当中全部都是这种胡来乱来。甚至于我跟这个表主呢开句玩笑，我说就是路上随便拉一个，我在旁边教着他做，都绝对都坏不了那么多东西。这个机芯当中呢，包括像它的马叉，你对2834、2824、2836机芯了解的话，像之前就是它上面拆下来的这个马叉，跟前2天做的2846这种80年代的这种抛光工艺是一模一样的，它不可能会出现在2824、2836、2834这类机芯身上，这个完全是跨级别的一个东西，是这样。我也实在是不理解，它大小都不一样，它怎么能够装进去？这个也是本事。所以说这块机芯呢，它经历过这么大的一个重创。那目前呢，只是仅限更换了这些必须要更换的一些辅件。这块2836机芯呢，目前是完全能够达到正常的一个使用范围，并且它的把芯也是有过修剪，把芯修剪也是完全不合规，所以导致这个机芯它会出现这种弹齿、弹发条这种打齿的这种感觉。那么更换了这些辅件之后，更换了这个把芯机芯部分经过保养之后，这些必要的损坏的配件更换完成之后，目前这块2836机芯就算是顺利的一个完工，并且实际数据也是也是在这种重创的前提下是能达到非常高的一个高度。我想后期表友在使用过程当中，他应该能够理解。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像这种不知名的东西这个不知名的品牌又不是什么很值钱的东西，你花这么大价钱去修它干嘛？首先这个大价钱要画一个引号，这个大价钱到底是多少钱？绝对不是你理解的说什么3000、5000去修一只这个表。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早上的同一位先生的就这位同一位先生的那块罗马414，我就不建议这位先生做了，就也是被直接拒绝掉的，是这样子所以它的一个维修价格绝对没有你想的这么贵。那么第二个问题，真的有必要性去修复这种战神级的这种报废级的这种机芯？你真的有这个必要吗？我觉得我们谁都没有这个发言权这个发言，因为对于很多人来说就是对于我都没有这个发言权，因为我是作为一个实操者就是我们古人说语言钱财，其人消灾，是不是这个道理既然接了，既然收了，那就应该要去把它做好，这个是我这个工作。那么至于它是否有必要去维修，是否值得需要维修，这个应该是表主自己来进行考虑的东西，而我要考虑的就是要么不接你，接你帮你做好。就这么简单，好吧？我想很多表友他看了视频之后，也要多多的一个人与人之间的一个尊重，是这样的。表友肯去修复它，必定有它的一个道理。本期视频就是这一支2836机芯，好吧？谢谢大家，再见。